大家好，又是和老爸打造山洞农场的一天。这几天一直下雨，今天就来把大厅的屋顶的框架做起来。这个帐篷放在这里挡着施工，需要拆掉，里面这些都要先清理出来。就在这里搭一个台面，把电源和网络都转移到这里来。地方清理出来了，才好做屋顶。把中间屋顶做好了，就连成一个整体，做防水的时候就好做一点。屋顶已经铺上木板，接下来把屋檐长的木板修理平整。
屋顶已经都做好了，接下来等天气好了就做屋顶的防水。